这种变调的婚姻我才不要，我只不过自我防卫罢了。DJ 傲杂不？你突然刚刚在那讲话的情况，哼！刚刚我已经无心啊。犯人林氏，你知道你犯下的弑父之罪吗？我现在要代表亡故的被害者向你讨要说辞，你最好给我从实招来。有人指证你和情夫勾结，意图继承你丈夫的家产，此点你有何要辩驳的？我觉得我一块来想，你现在要跟我玩弄？干安呢？干脆这么善良一个人吼，上摆佫救过我嘞，想袂到吼，捡你这个两刀的淫妇陷害，实在是。讲的好像你是他老婆哎、欸，外人如果不知道的事就闭嘴啦。你的丈夫在外风评是不错的，家计他也兼顾，为何你要痛下杀手啊？你哪唔知呀？你搞我连底扣的。我受了大的苦楚，你敢知？哎呦，查甫人吼，本来就较粗鲁啊。咱做查某人的吼，本来就爱较忍耐嘞，哪会当因为小可代志就哀哀叫嘞，败掉查甫人的名声？这什么老旧的破观念啊！当你丈夫已经危及你生命的时候，你不会反击吗？我只是在自我防卫罢了。依证人阿婉官所言，你们两夫妻。时常不顾街头巷弄分异，早晚行房数次。照这样看来，似乎与你所说的苦楚有出入哦。对对对，我拢有听到。隔壁几户吼，拢会当作证，检察官大人啊，我是唔知影吼，一个查某人会当遐尔唔知影检点呐。你看，你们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哇！我心里，我甲工作有做过一番代志，不过我，哎呀，讲袂出嘴啊哈，真正是妖怪计算计啦！你们的良心都被狗啃了吗？你这个做检察官，怎么可以因为证人的一面之词而定下罪行？还有你，爱王冠，同为女人的你，难道会想要这种幸福吗？还有你，林氏，虽然可能回不去过去的痕迹。但你仍然拥有身体的自主权啊，是可以为自己争取的啊，不需要活在别人的言行与束缚。非自愿性的性事极为强暴，而妻子也绝非丈夫的附属。我跟你讲，昨天我听说那个阿婉官，他竟然被推到水沟里面呢，而且他还是被林氏的情夫推下去的。哎，听老王说啊，阿婉官的嘴被缝起来嘞。啊，好了啦，别说了，很恐怖呢。啊，哎，我要去公园，要不要一起去？走啊，走啊，走啊。好啊，我们走吧。